目前旋挖钻机使用2种类型钻杆：基锁杆、模组杆。这集讲解基锁杆拆解、组装和结构功能。钻杆卸到平整场地，拆掉随动架。防带杆挡盘，防止第2节、第3节钻杆带杆被顶出来，此挡圈有正反面，安装时注意。固定板，固定第4杆挡环作用。第4杆挡环，防止第4杆拖出第3杆底部。第4杆减震环，第4杆完全到底时，起缓冲撞击作用。钻杆底部有流水盘，起到流通钻杆内部泥浆作用。流水盘材料硬度要小于钻杆，可在第1杆下端焊接耐磨圈，保护钻杆底部，同时也能增加流水盘使用寿命。减震弹簧，上提钻杆时缓冲每节杆的撞击，保护主卷阳钢丝省。钻杆方头，起到连接钻头，提供旋转扭矩作用。在钻杆底部用挖机沿着钻杆下放方向抽出第4杆，然后沿着反方向依次抽出第3杆和第2杆。由于摩擦力，可能第2杆和第3杆被一块抽出来，之后再分离。钻杆拆解完之后，检查键条磨损情况和脱焊开裂部位，及时修补或更换，尤其第4杆底部外件和减震弹簧内杆是否开裂。依照拆解顺序反过来组装钻杆，在组装时时刻注意每节杆内件和外件是否有干涉，多观察内部结构，不可强行推进，